关于产品的设计，自己有一些很不错的想法。我们打算走精致路线，主打单身客层的市场。毕竟现在单身白领越来越多，小分量的调味包更适合他们的生活形态。我觉得创意和理念都很不错，这样也可以避开跟大公司竞争的困境。小而美的包装，最重要的是要找到一家适合自己的代工厂。在这方面，我希望你们俩多多考虑。其实，我们到现在还没有找到合适的代工厂。怎么会呢？以福康过去的人脉，应该有很多工厂希望跟你们合作才对呀。本来我们也这么想，但是我亲自拜访了几家代工厂的结果，要不就说忙不过来，要不就说我们价格给的太低，他们不划算。后来我请人调查了一下，原来是梁文在外发话，只要接了新福康的单，就别想再从他那边拿到生意。所以，生意场上就是这么回事。既然是摊上了，就想办法去解决。但是解决起来有点困难啊。高升这么大，代工厂几乎都不敢得罪他们。要不这样吧，今天晚上你和向阳去出席一下京昌利董的生日宴会。京昌利董，晚些时候呢，我让人告诉你们宴会的地址。啊，有一样东西可以送给他做生日礼物，我相信应该对你们有所帮助。子琪啊，我只能帮你这些了。我现在还不方便替新福康出面，接下来呢，就看你和向阳的努力了。放心吧，爸。加油。童小姐，不好意思让您久等了，这是董事长让我交给您的。谢谢您啊，送给厉董当生日礼物，麻烦你了。不客气。谢谢。走吧。我好紧张啊！放轻松，别紧张，要自信，抬头挺胸。自信。走。向阳啊，刘总，好久不见。啊，哎，你的事情我听说了，是叫新福康是吧？改天过去拜访您，还有很多地方需要刘总关照的。哎，客气。李总，艾玛，你怎么了？哦，我胃疼。我扶你过去坐吧，走。我现在应该怎么称呼你呢？不用这么客气，新福康还不成气候。哎呦，谢谢，生日快乐，谢谢啊！感谢大家光临我厉某的生日宴会，大家尽情享用，不用客气啊！谢谢李董，恭喜李董啊！谢谢李董。厉董您好，祝您生日快乐，这是我们的一点心意。二位是？我们是新福康食品的负责人，晚辈向阳，这位是我们的经理童四季。新福康食品。啊，我听说您有收藏字画的雅致，所以希望您能够喜欢。哦，这是我收到的最好的生日礼物。您喜欢就好。请。雪霞，你今天怎么来了？厉董是阶层的大伯。既然你跟厉董有这层关系，那么新福康食品的代工，虽然厉董是阶层的大伯，但是他们并不知道我们的关系。抱歉，这次的忙我帮不上。我去给你拿点喝的。向阳，我去一下洗手间。
夏，听四季说，你和杰森要结婚了。向阳哥难道不恭喜我吗？恭喜。你们创办新福康，想跟高升食品对抗，会不会觉得太自不量力了？不管怎么说，福康食品是爷爷毕生的心血，我和四季都不能眼睁睁地看着它走入历史。也对啊，她是程家的孙女儿，只可惜现在变成落难千金了。小夏，我和四季都很希望你能来帮我们。你在我面前能不要老是四季的吗？如果四季姐不想让我进来，你是不是永远都不会来找我？小夏，四季是你的亲姐姐，你为什么总是对她充满敌意呢？也许在你们所有人的眼中，她同四季就是完美的象征，而我就是这么的不完美，我就是这么的平凡，我会不服，也会妒忌。我觉得这个世界不公平，凭什么所有的人都爱着同四季，连你也是？所以在你的眼里，他同四季被抛弃了，就是可怜；而我被抛弃了，那就是活该。我不像你们这么虚伪，我诚实的展现我内心的欲望。你们所有的人，你们一个个都觉得我是一个坏女人。小夏，我从来都没有这样想过。算了吧，你这次过来找我，不也是为了让他高兴吗？也对啊，我是比不上他，她是程家的千金大小姐。如果爷爷醒过来告倒了梁文，她依然是福康食品的继承人。喜欢一个人，就一定要衡量他的利用价值和背景吗？小夏，你看待爱情的观点会不会太肤浅了？我就是这么的肤浅。对我来说，嘴巴上的情爱啊，都比不上手上的钻戒来的实在。爱情转瞬即逝，只有金钱和珠宝，永远都不会背叛你。转瞬即逝的爱情，只是一时的冲动，但付出真心的爱是长久的。你害怕付出真心，所以才否定它的存在，不是吗？真心？你倒是对四季姐付出真心了，可是她回应你了吗？你这人就是这样，什么东西都讲究真心，所以你到现在既没有爱情，也没有财富。像你这么失败的人生，我一点都不想要。在你眼里，我的人生或许很失败吧，但我很喜欢现在的自己，可以不用看别人的脸色，坦诚自己的感情。我还记得，当年那个叫童小夏的女孩，从来不害怕表露自己的感情，只要给她一张纸、一支笔，就能开心大半天。我很想她，我希望找到她，然后告诉她，只要她愿意，就可以靠着自己的本事完成梦想，不需要依附在男人的甜言蜜语里，像个漂亮的玩偶一样失去自我。夏琳，你可以告诉我，我能找到她吗？你一直都有机会能够找到他，只是你从来都没有尝试过。到公司的事，我希望你仔细考虑一下。向阳哥，你难道就不能对我说？
说些什么吗？你连敷衍的话都不能对我说吗？为什么所有的好事都落到童四季的身上，而我连一句想听的话都听不到？敷衍对我们来说没有好处，对不起。你以为你默默的守护，他就会回过头来看你一眼吗？童四季爱的是意义，不是你，永远都不会是。傻瓜。向阳，时间不早了，早点回去休息吧。要不要进去喝杯茶？我有话想跟你说。向阳，你是想说意义的事吗？路走到这里，我必须诚实的面对我自己了。我爱的是依依。曾经有几次，我都想放弃，不去爱他。可是我发现我根本做不到。我对他的爱实在是太强烈了，我也能感觉到他对我的爱。如果他真的那么爱你，他就不会放弃你了。所以我才要牢牢地抓住他呀。我知道他不肯走向我，可是我可以走向他呀。我再也不要假装我可以忘了他，我要忠于自己的内心，去追求属于自己的幸福。那我们呢？我们俩之间不是不无可能啊。向阳，我们在最重要的时间点上已经错过了。我们以后可以是朋友，也可以是家人，还可以是工作上的战友。我希望你不要把感情浪费在我身上，去寻找一份属于你自己的幸福吧。找一个你爱她，她也爱你的女孩。住在你心里的那个人，终究不是我。放心吧，不论你跟谁在一起，只要让我知道你是幸福的，那就会是我的幸福。我知道该如何放手。成全你，不也是一种爱你的方式吗？谢谢你。乐视4K 生态系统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代你们可以直接表未来用手机传文档到这台电视向你问，办公也会好。方便一点。远仙集团董事长易正华于昨晚病逝。据悉，易正华已罹患癌症多时，虽然医院努力救治，但仍不敌病魔，享年53岁。
葛经理，我希望您能给我们新福康一次机会。我保证，我们公司生产的豆瓣酱、调理包绝对不会输给福康的，这一点请您安心啊。哎，你说的事情啊，我会考虑的，也会向上层反映。但是你应该清楚，新福康在业界是个新品牌，很多消费者并不认得。葛经理说的没错，但你应该清楚，品牌不单指的是服务，还有产品，它所涵盖的领域除了产品之外，还有商誉、企业文化等。你说的没错啊，品牌所代表的还有公司的整体运营。你们新福康产品再好，毕竟是新创，公司的整体运营如何，商誉如何，别人并不知道。别人也许不知道，可是葛经理，我们之前所付出的，难道不能代表我们公司的商誉和信用吗？再说了，葛经理应该很清楚，我们公司之所以命名为新福康，其实我们传承的就是福康的经营理念和产品的延续啊。董小姐，你说的这些呢，我都明白。我个人呢，也很肯定你们的努力，但是你应该清楚，这是商场，商场是不讲什么朋友情面的，尤其是对广大消费者，他们不会了解福康为什么会变高升，又有一个新福康的诞生，这对他们来说是一种混乱。关于这一点，其实我们可以开记者会或者发新闻稿，告诉消费大众，其实这一点并不难啊。是，这个并不难，但是你认为开一个记者会，发几篇新闻稿，就能让广大消费者了解事实真相，将新福康完全的记在脑海里吗？如果品牌能这么容易建立起来，在消费者心中产生印象，那么每一家公司也不用花那么多人力、财力、物力去做营销工作了，是吧？而且你们也清楚，我只是超市部的经理，很多的决策权并不在我身上，而是上面说了算，所以我能帮你们的实在有限。你早餐都没有吃，要不要坐下来吃点东西啊？坐吧。创业很艰辛的，难道你不知道吗？我们不能因为一点点困难就失望沮丧哦。我认识的那个开朗阳光的佟四季跑哪儿去了？人是铁，饭是钢，吃点东西吧，吃完了以后才有力气继续拼命。我知道了。我希望找到他，然后告诉他，只要他愿意，就可以靠着自己的本事完成梦想，不需要依附在男人的甜言蜜语里，像个漂亮的玩偶一样失去自我。夏琳，你可以告诉我，我能找到他吗？你一直都有机会能够找到他，只是你从来都没有尝试过。到公司的事，我希望你仔细考虑一下。向阳哥，你难道就不能对我说些什么吗？你连敷衍的话都不能对我说吗？为什么所有的好事都落到佟四季的身上，而我连一句想听的话都听不到？敷衍对我们来说没有好处，对不起。你以为你默默的守护，他就会回过头来看你一眼吗？佟四季爱的是意义，不是你，永远都不会是。
向阳，时间不早了，早点回去休息吧。要不要进去喝杯茶？我有话想跟你说。易总，艾玛，你怎么了？哦，我胃疼。我扶你过去坐吧，走。我现在应该怎么称呼你呢？不用这么客气，辛福康还不成气候。谢谢，谢谢啊！感谢大家光临我厉某的生日宴会，大家尽情享用，不用客气啊！谢谢李总，恭喜李总啊！生日快乐！厉董您好，祝您生日快乐，这是我们的一点心意。二位是？我们是新福康食品的负责人，晚辈向阳，这位是我们的经理童四季。新福康食品。啊。我听说您有收藏字画的雅致，所以希望您能够喜欢。哦，这是我收到的最好的生日礼物。您喜欢就好。请。小霞，你今天怎么来了？厉董是阶层的大伯。既然你跟厉董有这层关系，那么新福康食品的代工，虽然厉董是阶层的大伯，但是他们并不知道我们的关系。抱歉，这次的忙我帮不上。我去给你拿点喝的。向阳，我去一下洗手间。小夏，听四季说，你和杰森要结婚了。向阳哥难道不恭喜我吗？恭喜。你们创办新福康，想跟高升食品对抗，会不会觉得太自不量力了？不管怎么说，福康食品是爷爷毕生的心血，我和四季都不能眼睁睁地看着它走入历史。也对啊，她是程家的孙女儿，只可惜现在变成落难千金了。小夏，我和四季都很希望你能来帮我们。你在我面前能不要老是四季的吗？如果四季姐不想让我进来，你是不是永远都不会来找我？小夏。向阳，你是想说意义的事吗？路走到这里，我必须诚实的面对我自己了。我爱的是依依，曾经有几次，我都想放弃，不去爱他。可是我发现我根本做不到。我对他的爱实在是太强烈了，我也能感觉到他对我的爱。如果他真的那么爱你，他就不会放弃你了。所以我才要牢牢地抓住他呀。我知道他不肯走向我，可是我可以走向他呀。我再也不要假装我可以忘了他，我要忠于自己的内心。
去追求属于自己的幸福。那我们呢？我们俩之间不是不无可能啊。小雅，我们在最重要的时间点上已经错过了。我们以后可以是朋友，也可以是家人，还可以是工作上的战友。我希望你不要把感情浪费在我身上，去寻找一份属于你自己的幸福吧。找一个你爱她，她也爱你的女孩。住在你心里的那个人，终究不是我。放心吧，不论你跟谁在一起，只要让我知道你是幸福的，那就会是我的幸福。我知道该如何放手。成全你，不也是一种爱你的方式吗？谢谢你。乐视4K 生态系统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代你们可以直接表未来用手机传文档到这台电视，向你问办公也好会方便一点。远仙集团董事长易振华于昨晚病逝。据悉，易振华已罹患癌症多时，虽然医院努力救治，但仍不敌病魔，享年53岁。葛经理，我希望您能给我们新富康一次机会，我保证我们公司生产的。四季是你的亲姐姐，你为什么总是对她充满敌意呢？也许在你们所有人的眼中，她童四季就是完美的象征，而我就是这么的不完美，我就是这么的平凡，我会不服，也会妒忌。我觉得这个世界不公平，凭什么所有的人都爱着童四季，连你也是？所以在你的眼里，他童四季被抛弃了，就是可怜；而我被抛弃了，那就是活该。我不像你们这么虚伪，我诚实的展现我内心的欲望。你们所有的人，你们一个个都觉得我是一个坏女人。小夏，我从来都没有这样想过。算了吧，你这次过来找我，不也是为了让他高兴吗？也对啊，我是比不上他，她是程家的千金大小姐。如果爷爷醒过来告倒了梁文，她依然是福康食品的继承人。喜欢一个人，就一定要衡量他的利用价值和背景吗？小夏，你看待爱情的观点会不会太肤浅了？我就是这么的肤浅。对我来说，嘴巴上的情爱啊，都比不上手上的钻戒来的实在。爱情转瞬即逝，只有金钱和珠宝，永远都不会背叛你。转瞬即逝的爱情，只是一时的冲动，但付出真心的爱是长久的。你害怕付出真心，所以才否定它的存在，不是吗？真心？你倒是对四季姐付出真心了，可是她回应你了吗？你这人就是这样，什么东西都讲究真心，所以你到现在既没有爱情，也没有财富。像你这么失败的人生，我一点都不想要。在你眼里，我的人生或许很失败吧，但我很喜欢现在的自己，可以不用看别人的脸色，坦诚自己的感情。我还记得，当年那个叫童小夏的女孩，从来不害怕表露自己的感情，只要给她一张纸、一支笔，就能开心大半天。我很想她，
关于产品的设计，自己有一些很不错的想法。我们打算走精致路线，主打单身客层的市场。毕竟现在单身白领越来越多，小分量的调味包更适合他们的生活形态。我觉得创意和理念都很不错，这样也可以避开跟大公司竞争的困境。小而美的包装，最重要的是要找到一家适合自己的代工厂。在这方面，我希望你们俩多多考虑。其实，我们到现在还没有找到合适的代工厂。怎么会呢？以福康过去的人脉，应该有很多工厂希望跟你们合作才对呀。本来我们也这么想，但是我亲自拜访了几家代工厂的结果，要不就说忙不过来，要不就说我们价格给的太低，他们不划算。后来我请人调查了一下，原来是梁文在外发话，只要接了新福康的单，就别想再从他那边拿到生意。所以，生意场上就是这么回事。既然是摊上了，就想办法去解决。但是解决起来有点困难啊。高升这么大，代工厂几乎都不敢得罪他们。要不这样吧，今天晚上你和向阳去出席一下京昌立董的生日宴会。京昌立董。晚些时候呢，我让人告诉你们宴会的地址。有一样东西可以送给他做生日礼物，我相信应该对你们有所帮助。子琪啊，我只能帮你这些了。我现在还不方便替新福康出面，接下来呢，就看你和向阳的努力了。放心吧，爸。加油。童小姐，不好意思让您久等了，这是董事长让我交给您的。谢谢您啊，送给厉董当生日礼物，麻烦你了。不客气。谢谢。走吧。我好紧张啊。放轻松，别紧张，要自信，抬头挺胸。自信。走。向阳啊，刘总，好久不见。啊，哎，你的事情我听说了，是叫新福康是吧？改天过去拜访您，还有很多地方需要刘总关照的。哎，客气。